纳希尔判断失误，10-8。就发的不是很好，发的有点高。对方把球打出了底线，11-9，还是中国队领先。好，双方继续比赛，11-9。看看印尼队这队选手到底还会不会发力。于洋徐晨呢，面对对方还是打得非常的积极主动，而且打得也比对方更显得更有激情。于洋往前的连贯还是比较快的，而且他的出球会比较硬，给对方的威胁会比较大一些。